大飛我天啊，當美國眾議院變天，而最重要的就是推特馬斯克踢爆了，就是 FBI 司法部聯邦調查局，他們怎樣影響這些所謂的叫做網絡公司、社交平台，用他們的公權力直接這樣干預，亦都令到所有關於特朗普又好，關於一些保守主義的人都好，他們的封殺和打擊，這些亦都已經踢爆了。甚至基於公眾的壓力，亦都見到一個現象，當然就是朱克伯格。朱克伯格在早前亦都承認了，就是美國總統拜登或者之前的民主黨，甚至主流傳媒給壓力他，叫在尤其1月6號之後封殺特朗普，而在選舉之前將亨特拜登這些醜事壓下來，這些全部都源於要對付特朗普，對付一些他們不喜歡聽的東西。司法部獨大，結果來到推特，我們大家都估得到，但是到真正事件真相大白的，就是馬斯克他拿到推特之後，他將所有的踢爆了。而朱克伯格亦都不得不承認是有這些事發生，所以既然踢爆了，即如果你今時今日你都還在封禁特朗普或者這些所謂保守主義的人士，包括我們這些，這樣將會被其他的追擊。在這裡朱克伯格作出了一個委員會，用 MEGA 的名義，即是元宇宙的名義，開始研討釋放特朗普。無論是 Facebook 和 IG， 他們決定了，即是說1月7日或以後就解放特朗普。那我要告訴你，你對於特朗普今時今日他重返 Facebook， 除非我相信去到即是說最後尾選舉2024年總統選舉的時候，他有可能會在 Facebook 或者 IG 那裡出推文，如果不是的話，他跟真相網絡已經簽訂了協議，他未來他真正發聲的，那當然就是真相網絡。事實上推特已經用過即是投票方式解封了特朗普，但特朗普他沒有回到去，他將他過往所有的言論都全部解封，可以在推特上看到，獨獨特朗普沒有回到去。因為特朗普想借住他的聲浪，將現在我們見到的，尤其是保守主義帶入去真相網絡，希望做一個自家平台，不會再有當日封禁的事件發生。但是我自己都覺得，你解封了他未必會回，但是你是應該這樣做的，因為基於言論自由，他用不用你就一件事。但是這件事也都看到朱克伯格他是直接參與了封殺特朗普，到今時今日開始陸續地頂不住的時候，這樣不得已才開放，其實那個條件跟之前的兩年是沒有分別的。那我自己個人判斷，我覺得特朗普會在2024年回歸，因為他要選總統，他一定要爭取最大的聲望，而真相網絡並未做到這一點。所以如果他真的要將他做大的聲勢，或者將他想做的事，或者他的政綱推向給全世界的人，包括美國人在內的話，他必然亦都一定會在推特、在 Facebook、 在 IG， 甚至在 Line， 還有的當然就是 Google、 蘋果會重新出現。事實蘋果既然容許真相網絡可以在那裡登錄的話，我相信蘋果都不會再阻止特朗普。期待特朗普真正的回歸。節目做到這裡，希望大家 like 追蹤 share 訂閱科金看廣告，可以的話加入會員和Patreon。大飛我天啊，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真的沒有聲，盡了力了，拜拜。